80后大叔提前体验退休生活，租地养鸡、种植生态蔬菜的一天。又来摘菜了，这个时候了，还有这么漂亮的一颗紫花菜，真心不容易。漂亮，最后一颗花菜了。所以说这个西兰苔还能接着长，不留了，摘完今天就把它砍了。最后一茬了，还摘了这么多。哇，这个多！鸡宝宝自己把门打开了，你看，全跑我菜地里来了。可以，帮我这里吃土也挺好的。今天应该能多摘一点，看着不少今天。哇，这两个长好大。好了，打脸了，又只摘了这么多。鱼看来长花了，撅了花也没用啊，它侧枝里面依然会长花。当，好漂亮！走，今天把这胡萝卜全拔了，一起拔。个都可以。哦，这个可以，挺大的。哎，这个可以，过来可以。好大，大声一点。哇，这个可以。哇，这剩下的这一点点个头都还行啊，是不是？有没有惊喜？哇！可以，这个个头可以。好猛！哇，这人参，这头几个个头都不小哎，这几个个头还可以啊，个头。哇，这几个好大，可以，小妞。这是我的，这是鸡宝宝的。妈呀，春播了，莴笋长得不大也不留了。直接断掉了，整得我愣了。啊，丢这里，等会儿再摘。这鸡老跟着你跑的。
太猛了，这长得。我的天呐，太猛了！趁着鸡宝宝不在家，赶过鸡蛋捡了。这边不少，应该有个6、7个，4个、6个，哎，这边有8个，哎，这边还有2，啊，10个蛋了。看看下面还有没有？这里一个，底下没了，就捡这一个。2天11个蛋，是不是合格了？鸡宝宝们，鸡宝宝们还在外面玩啊！我还接着干活去，等会儿他们回家了，我再回家。大家老是说我为什么不去摆摊？你看，除草除了好几天，这还有这么多土没翻。最近的主要工作主要就是翻土了。行了，就这样，拜拜了，拜拜了，接着干活了。